可是你首先你得活下来呀、啊。能好好活着，谁想死？之前不是没遇见你吗？杀光他们。你要干嘛？你不赔！我不杀你，我就把事情说给你亲上。傻子，你来做什么？你来跟你这个父亲死在一起住。即便活着离开此处，以后也得长久地聚集寒烟，持血饮鞭，没完没了活下去。那样的活着还是就此死去了，得一人赠他，我得衡量。谁赠我一丝温柔，供他万里星河。